我很喜欢一句话，就是如果你要一个好的摄影作品，把相机给一个诗人，好过于给一个摄影师。诗人善用感觉，诗人喝一口水，听一段音乐，或是闻到一个味道，他都有感觉。可是摄影师，如果你只是一个摄影师，你只是压快门的人，听命令的人，其实你拍不出什么有生命力的东西。所以在最后呢，的部分，我要跟大家分享这个非常有趣的一个东西。OK， 这是我上个月我去台中，我有一个展览，这个展览在后面的地方，我很快让大家浏览。这2年我在做一个展览，就是拍环境，完全跟时尚没有关系。我让我的眼睛去看到不一样的世界。然后我去台中，那个时候展览的时候，我去台中，然后台中展场就是放送局的那个展场馆长，他分享我一个他们在做的一个 project。他们这个 project 我觉得，当然作品可能对于你们来说很平淡，可是对于我来说，我觉得很震撼，是因为他们是视障者。我们常常在想，摄影工作，我眼睛一定要好，看得清楚。可是对于一个视障者，他们怎么拍照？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是他们活动记录。他们是一群视障的弱势，或是几乎只看到一点点微光的小朋友。OK， 他们拿着所谓的纸相机，你们知道纸数位吗？纸做的，他们一个硬纸板，一个纸然后折，就变成一台相机，然后塑胶镜头在拍照。哦，他有拿数位相机，对不起，居然拿着。OK， 好，接下来是他们的作品。他们的拍照呢，据我的了解，他们是感觉温度和听声音。我回应一下，其实对于我来说，拍照的光圈快门是非常不重要的东西，对吧？对，我明天会拍我也要用自动模式，才会保险。没有，因为拍照其实你顾虑越少是越好，你才可以专注在你该做的事情上。OK， 我很感动的是他们用听的。用感觉温度，用他们皮肤去感觉温度，或是用他们看不见的眼睛面对光源，他们隐约感觉到比较亮的部分，他们知道这是光线来的地方，他们耳朵听到有脚步声，他们感觉到风，他们听到草或者花被风吹的声音，他们拿起相机来拍照。这些东西，我觉得可能对于我们来说，我们一个眼睛很好的人来说，我会觉得其实我也拍得出来。可是，其实这是一个很好的例子，就是如果我们眼睛看得到，我们的皮肤也看得到，我们的耳朵也看得到，我们的鼻子也看得到，我们的心会看得更清楚。你可以看一个东西，可以看得更清楚，你可以更有感觉去做一件事情。现在的数位摄影，我觉得把人教坏了，所有东西就一把抓下来，抓下来之后，我们才赋予它感觉。其实这是一件很不对的事情。作为一个摄影者，你必须是在有感动的情况之下压快门。我去听过一个日本摄影大师叫藤金保的演讲。我觉得我花了8000块钱去听那一场摄影大师演讲，我得到最受益的一件事情，就是只有感动的那一刹那，你才能压快门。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事情。藤金保他拍了很多广告，他拍，比方说他拍那个
有一个手电筒，那个叫什么？美军用那个手电筒广告，他拍浩瀚无际的一片黑暗当中，一个人就站在那里，很小的人拿着一个手电筒。他是日本非常有名的一个广告摄影师，他善于制造影像当中的空气感。他的所有东西啊，比方说一个女人站在月台上等待，你都可以感觉到那个冷冷的风吹过。他拍无印良品的广告，他们去智利那一边，是智利还是哪？就那个盐湖。对我来说，我看到那一张用合成的比较快，你知道吗？因为那个人大概只有不到200G 的画面，很小很小很小，可是他去了好几个礼拜，他先去看景，先去感受那个地方，先去找到光线应该有的方向，才把人带过去拍。我觉得这个才是一个摄影师。那像这个盲校惠民盲校的小朋友呢，其实我一直在想，我可以做一些什么事情去帮助他。可是还没有想说要怎么帮助他们。我只是觉得很感动，因为里面有很多小朋友视力是一直在退化。其实我们很幸福，我们有眼睛，我们看得到。可是呢，有多少时候我们根本视而不见？我常跟我一些朋友分享，就是说，其实有生之年我想做一次展览，是看不见的展览，就是我所有作品不是你眼睛看不见的东西。我还在想要怎么拍。OK。